慢慢睡，我不能上去看看他们，我吵死了。哎呀，这大晚上不睡觉，哎呀，吵死了！把刀子给我放下，出去，马上滚离！老公，你上来干什么？我不放心你。我们一起冲过去，把他吃住。快来帮忙啊！你不是说要把我杀死吗？真是个废物，还要老娘亲自动手。老娘这是瞎了眼了，看上你了。你怎么起来了？别以为你们那脸胖是我不知道，你买的安眠药早就被我换掉了。我刚才已经录了视频，你们两个人就在牢里团聚吧。老公，我不是自愿的，我是被逼的，老公。给你自己留点尊严吧。